打包点剩饭回家，被五只狗包围了。养狗了之后，就时时刻刻都想着要给他们带点吃的。还有好多肉呢，想在前面吃肉就别吃。快点，喂一下，喂一下，坐，儿子，坐，快坐，儿子，快坐，快坐，太稀罕人了，这大肉块。多宝，哎，多宝对不对？多宝之前给你最小了，来，多宝给一个。来，多宝，转，转，看你们看。孩子也转了。来，多宝的，多彩也转好了，可以了，孩子都可以了，好吧，多宝都吃完了，还在那充数呢。多福呀！一会儿你俩啥也吃不着。他们说多福蠢，其实你看他见着喜欢吃的，他就会蹦起来了。看你们说多美女，转转，来转转，哎呦，转，一会儿你都转晕了。你这是耍狗呢吗？应得的，来。哎，这倒很棒的呀。给。哎呀，看我多宝接肉，真的厉害哈。来。